112年第一次护理师国考的52题，有关慢性咳嗽病人进行支气管镜检查后，下列护理措施何者最适宜 ？A. 床头抬高80到90度 ；B. 进食直到作呕反射恢复；C. 卧床休息至少4小时。猪咳出微量血丝痰，应立即通知医师。我们答案选 B。我们做支气管镜检查的时候，会在病人的喉头那边做个局部黏膜麻醉。那这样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就会要请病人确定有作呕反射，我们再从少量水开始去喝，然后确定 OK， 再慢慢的去进食这样子。我们看一下其他选项 ，A 的话，我们术后是要采半坐卧。如果他是全身麻醉的话，我们会先让他平卧之后，头侧向一侧，然后再让他采半坐卧。那我们如果是采这种局部黏膜麻醉的病人啊，他采半坐卧休息30分钟没有问题，他基本上可以下床。如果是采全身麻醉的话，就是要等他麻醉完全消退之后才可以去下床这样子。猪选项如果有微量的血丝，代表说是在医生在操作的时候所导致的微量血丝，那是正常的，没有关系。但是如果痰中有明显带血，表示有可能有出血，那这样子就要去通知医师。